约罗马书第8章，罗马书第8章，咱们对第60来看。罗马书第8章第60，因为肉体意向是死，神的意向是活佮平安。因为肉体意向是对着上帝。 因为伊无降服上帝的法，也袂会降服。佮点伫肉体的，袂会互上帝欢喜。唯独上帝的神，若徛起伫恁，就恁无点伫肉体，是点伫神。无基督的神的，毋是伊的人。基督若点伫恁，就恁的身躯因为罪死，心灵因为伊来活。 独独互耶稣对死人中国活的，伊的神若徛起伫恁，就互基督耶稣对死人中国活的，也要将伊的神，就是徛起伫恁的，互恁未死的身躯国活。以上是咱们把圣乐的做伙来分享。
所以礼拜包括的生甲死，安怎讲？对保罗先生今仔日伊的回顾中间，可能咱会当找到一寡启发、寡启示。有当时礼拜是要紧。伫台湾话有一句话，河洛话讲，牛牵到北京嘛是，华语讲啦，江山易改，是啥物意思？江山易改本性难离，啥物意思？江就是江河，山就是山。迄个河流有当时会改变航道，伊宽甲窄有当时会改变，山袂改变，地动顶顶，土一直少，咱的山顶的土游客来哪行，迄土就愈来愈少。慢慢改，慢慢改变，总是伊会改变。但是讲呐，本性难移，弟兄姊妹，咱的本性好改变。一定毋是好改变的，我袂俗语讲有牵到北京嘛是，到底啥物是本性？可能咱来先了解一下。到底本性是啥物？有这无共款的解释。有人讲本性就是天性，天性你出世了，人拢有共款的天性，所以有人讲本性是好的，对个姊妹，咱感觉本性好啊歹？好的，有歹？迄囡仔咱来看囡仔来咧耍玩具那一定是我的。甲袂讲囡仔玩具直接就互人，可能有啦，爸爸妈妈帮咱教会，总是开始的时阵，伊可能拢会想，这是我的，特别老弟弟妹妹出来的时阵更加严重。所以伫本性这个字，有人讲这是好，有人讲是歹，拢有证据。本性讲恻隐之心，恻隐之心。人该有之，人若看到一个人，咱会去个同情，这个是一个本性。这是人生的光明面。看到有人艰苦，看到一个生命咧受苦，毋是干那人看到生命咧艰苦的时阵，人就会去同情，去怜悯，要去个斗相共。这个英语内底有一个字叫做 humanity， 这个是较正面的。总是伫社会学内底，人性，咧讲人性的时阵。较是用伫一个团体、一个社会学，你讲社会内底人性安怎？人要追求生存。当你若一群人做一个时，你要追求生存，你爱追求名声，我比别人较好。你爱追求权力，我会当去命令别人替我做代志。这个是社会学内底的观察。讲一群人做阵的时阵，真自然，伊会互相竞争，甚至会互相斗争。会互相利用，这个是人性当时对社会来看是较负面的，无一定是负面，就是讲人自然就会要去甲别人比，咱佫知影讲人比人安怎，拢气死人，毋过拢足爱比的，你若遐苗条，我遮大箍，这个是人性真趣味的所在，所以伫台湾，咱受儒家的信仰。儒家的这个教学，咧讲，这个名著讲人性本善，人性本来就好，有影有理，拢是荀子就讲啦，人性本坏，本恶，人性拢是为家己自私，这嘛有影咧，伊嘛用现象来做一个证明。总是除了这两个以外，咱较常来听到，其实各其他，讲啦，人性无分好歹。迄就叫做告子，各守而各，告子讲人性无好歹，人性就是自然就安尼啊，本来就安尼，比如讲，孔子咧讲啦，食色性也，人出世就爱食，传宗接代，来有即个性别即款的吸引力，这是毋是好歹，这是真自然的，所以人性无好嘛无歹。不过话就叫做杨雄讲，人性有好有歹，有当时好，有当时歹，是会改变。那安尼，伊都甲我形容，这个拢是伫人类学、伫哲学、伫台湾的即个儒家所讲。毋过到底咱的教会，咱伊都甲我信仰内底人性好啊歹，好顶头，歹摇头，无，咱经验内人性敢若无好
但是无咱毋知会记袂，人拢是照啥物形象受创造。啊，咱若讲毋好吼，安尼迄个起头迄个敢若就有够啊，好敢是？哦，人性人是照上帝形象受造，应该是好的。所以上帝是疼，人就有疼。吼，毋是敢若人尔，受造物拢有疼。即个动物，咱来看，生囝，即个囝爸老母自然就去照顾个囝哩，无管啥款动物，即个互生命会当继续延，即个繁衍落去。所以，伫咱个信仰内底，即个最初，即个上，即个人性，天生咱的天性是上帝上，拢是伫圣经内底，咱有一个故事叫做亚当夏娃的故事。上帝创造人这个形象，上帝阁互人一个安怎意志，会当自由选择，拢是人着用即个自由意志安怎选择，要甲上帝拼管。要甲上帝共款，会当分别是非，会当有迄个判断力，会当有迄个审判力。即个人是即个意志力，互人是安怎？甲上帝怎样结合？甲上帝形象结合。所以迄个意志力，迄个人咧选择的时阵，迄个意志力是关键。保罗先生，当咱要看伊的背信的时阵，爱搁倒来想保罗。保罗。伊本来是安怎？法利赛人，伊个老爸真可能嘛是法利赛人。伊是罗马公民，伊个老爸应该嘛是罗马公民。所以伫整个犹太人的社会内底，保罗本来是安怎？是一个特权分子，宗教领袖，伫社会内底嘛有名声特别的，因为伊的即个罗马的公民，所以有真侪时阵，甲伊命保掉。人是罗马公民，若是犹太人，一般犹太人可能保罗真早就死了，因为伊是罗马公民，有特权，一定爱受罗马法庭来审判。所以伊这个身份，互有足大的特权。对比较犹太人来讲，伊本来是吃香的喝辣的，但是安怎后来保罗变做哪？为着传福音，受尽一切的风霜苦楚，风掠。互人拍，互人勒命，互人关押，等等，这拢有。更难呢，保罗对生命态度有足大的改变。保罗伫伊的背信内底，我讲我传福音，我若无传福音，我就有知，我欠福音的责。伊对伫信仰所了。伊的生命态度有足大改变。伊本来是一个正人，伫迄个所在咧尊重正人，伫迄个所在咧家己服务打打。伊变做一个喏，我是一个欠债人，我若无传福音，我就有知。伊阁讲喏，伫罪人的中间，我是罪魁，我是第一派。讲伫罪人的中间，大家拢是罪人，我是第一派，清楚谦卑，心里面认罪。所以，我讲喏，为着我骨肉的至亲，我就是受咒诅，哦，甲基督分开，我捌关系。所以有责任感、谦卑，充满着迄个疼心的情。为着兄弟姊妹，我家己受咒诅无要紧，我家己无得到上帝拯救嘛不要紧。这个是保罗前甲后的对比。本来是一个会迫害人的。伊感觉伊的热心，为着伊的信仰，伊竟然会去迫害这个基督徒，总是后来保罗足大改变。这个本性改变非常无简单。这个本性改变关键伫倒位啊？我相信咱拢知，大马色的路。大马色路上，伊经验到迄个国外耶稣，耶稣来讲话，后来耶稣的心甲伊同行。性情甲伊同样，所以伫保罗先生伊整个性格、人生观、态度、人性的改变，是伫大马色的路上。所以保罗先生伊对伫信仰非常有深刻的印象，这个信仰会影响伊的人生。伊嘛感觉这个信仰是影响伊对死到活到死。
迄是保罗先生，当咱要看伊背时，爱听这人真特别。保罗对使徒来看，伊毋是正统的，伊是安怎？伊毋捌对耶稣，所以对耶稣10个使徒叫做正统的。拢是保罗伊的背信，竟然受留落来。哦，伫第2世纪，咧由保罗传集，有10种的背信等等。所以保罗是非主流，总是以迄款的生命态度，迄款的信仰的热情，会变做伫教会的传统内底主流。伊的背信变做咱今仔日的圣经，信仰内底哦有13篇，7篇内底是有受证，有受即个证明讲，即个应该是确定是保罗写的，其他6本还咧。有一寡争论。好，当咱知影保罗即款的处境了，今仔日即个批示，咱对第8章开始，就咧讲心内，我都爱顺服伫上帝的心，我若无顺服上帝的心，我就是甲上帝做对敌，就是爱死。当咱要看第8章时，咱来先去看第7章。第7章咱来看一段圣经再看。第7章。15节。第7章15节咧讲，因为我所做，家己毋知；因为我所得行的，毋是我所意的，反正我所愿的，我去行。当保罗咧讲即句话时阵，伊咧写罗马书的时阵，伊已经是开始传福音一段时间，伊的信仰体验也真深。虽然保罗伊为着传福音有遮尔大的热情，总是伊要伫伊传福音即个路程的中间，伊人生的路程内底，也会感觉我所行的吼，常常是我所毋爱行，我所愿的、所怨叹的，我所毋爱我去行。我所感觉是好，意向要去行的，迄个好，我反正无去行。这是保罗心内有一个情境，这个情境，毋知咱兄弟姊妹同感无？咱拢知影做基督徒安怎，要有疼心。咱拢知影基督徒爱对耶稣爱了提心，拢是当咱去做的时阵，常常迄个血气。迄个个性就是无爽快，扬出来。有当时感觉啊，我应该奉献，啊，毋过敢通献得济1/10，敢好1/10献落去，是毋是我即个生活无够格？虽然我知影应该牺牲，毋过肉体上咱嘛感觉牺牲敢若真艰苦。所以保罗先生伊信主了，内心一定有即款的挣扎。我相信咱在座兄弟姊妹有同款的挣扎。老这个挣扎，对兄弟姊妹容易，因为有圣神伫咱内底，咱才有即个挣扎。保罗先生有即个挣扎。若无圣神伫咧，即个挣扎可能就无。第7章开始，保罗就开始咧论人性。伫信仰的人生内底，有侪迄个肉体的意志、肉体的意向，甲上帝意向，常常伫遐咧滚甲争战，总是感谢主。伫逐摆的争战内底，又感受到，当伊若顺服伫圣神的时阵，就是我。但是有当时啊，伊嘛也会即个旧的性质、旧的性情，也会甲伊赢过。所以才会苦，伊才讲苦啊！我会做人，一句会救我脱离即个会死的身躯。这是保罗先生信仰，咱的信仰的前辈，伊非常对内心真诚的一个分享，一个提醒。保罗先生用来讲，有圣神，有肉体。这个肉体这个字。有当时咱伫圣经翻译就是叫做肉体，就是叫做血气。但是西方希腊文伊的语言甲东方的语言无共款，亲像咱讲我疼你，中文讲我疼你，我爱你，就是我爱我疼安尼，都是希腊文都无共款。有 video 朋友的疼，
哦，有 eros 哦，有人人性的疼，有阿加贝有上帝疼，迄个疼是无共款，因为迄个文化内底，迄个字有无共款意涵。今仔日咱读即段圣经在内底，我就咧讲肉体疼，肉体的是，即个法的时阵，咱现在有一个肉体的法则，哦，性情的法则。即个肉体的法则就是安怎？对罗马历史来，对希腊文迄个文字来看，迄个 sex， 迄个字有完有无共款的意义。而保罗咧用即个肉体的时阵，对第2章、第3章以及第6章开始，啊，到后来拢有无共款的含义。即个 sex 有当时是讲安怎？身体，就是肉体尔。哦，所以伫第2章伊讲割礼，当咱受割礼的时候，有肉体割礼，有心灵的割礼，这就是身躯的。拢是到第3章的时候，就咧讲，这个肉体是所有人类，这个肉体就是人类哦。啊，所有的肉体无法度靠着家己的行为来称做义，这是第3章。所有人类拢无法度靠家己的行为去下伫律法的义。有当时咱会误解讲律法主义，这律法拢歹。毋过保罗第7章咱家己看时，伊讲律法是属灵的，是属上帝。只是咱的身躯，咱这个肉体，咱这个意志，咱无够个迄个规律去下伫行出律法的义。所以律法是好的，是属上帝，是咱的原则。所以无法度有任何一个人会当倚靠律法，律法所记载的，你逐条拢做得到，来去得清准，人无法度。这是第3章。第6章以后，到第8章咧讲的，这个 sex， 这个肉体，就是一种人的本性。什么叫人的本性？就是拄则咧讲迄个意志力。人的意志是软弱的，人立志要行好，总是行袂出来，因为咱的意志无够用。所以这个意志对耶稣身躯，咱嘛看到这个意志，咱要进入是乱手。咱礼拜做准备经文，互咱做一个时刻，做一个灵修。当咱看迄耶稣，伊嘛有意志，伊面对十字架的时阵，伫克西马尼园，来讲，哎呀，来当吼，这个口碑，卖入到你我，耶稣嘛有意志。总是啊，佫有一个圣神的伊内底讲，总是照你的旨意，无照我意思。迄个是耶稣伫受难主的时阵，经文内底咱就来看。所以，保罗你这个是咧讲的意志，这个讲的这个肉体，就是人的意志。这个意志，有信仰所有人，有圣神同在人，常常的伫咧分享，都是这个sex，这个肉体最后有一个意思，就是叫做哪？无圣神同在，无耶稣基督同在，这款还未定心，还未定到生，这款的肉体。意思是讲，无信仰的人，伊的生活，即款的肉体，即款的肉体，有当时伊做无好，伊家己会感觉这是毋对。伊做无毋对的代志，伊杀人，伊安怎，伊袂感觉内心的亏欠，袂感觉有挣扎。所以，即个白话即个字，即个sex，都有即种四五种的内涵。我就今仔日讲，就是咱内心是毋是有圣神之类。但是咱有迄个躯的性情，有迄个互咱依到死，互咱甲上帝关系会离分开，迄款的薄弱的意志，即两个行咧斗争。所以今仔日咱来做礼拜，就是望，互圣神的意志，逐时咧扶持咱，咧帮助咱，咧引带咱，互咱无行迄个肉体、迄个软弱的意志、迄个躯的性情，迄款的意志。因为迄个会互咱甲上帝哪行哪远，迄个会互咱地道的心。一句来讲，保罗先生伫即个所在真严格，甲咱讲，伊本身就这样着，所以伊嘛甲咱讲，咱无论安怎爱顺服伫迄个圣神的意志、圣神的引带、圣神的法。那安尼，弟兄姊妹。伫咱家己个生活内底，要怎样互圣神的引带、圣神的法，会当伫咱内底发生功效？
但是有幸福伫圣神的意思的时，咱会定定去敲切上帝爱咱做啥物。倒来是这个所在，上帝旨意、上帝主权，总是若是咱家己迄个过意志的时，常常是用我做中心，毋是干那用我，有当写一个作文用咱做中心。以色列百姓，就是陷落伫即个问题。阮以色列百姓就是上帝选民，是上好的，是上帝看重的，其他拢毋是。但是上帝意思毋是安尼。上帝选择以色列百姓，是要互伊成做工人，互伊成做万民的祝福，爱去宣扬因信仰因所信的上帝，怎样喜乐稳定因的心情。所以是要宣扬上帝救恩，上帝稳定。今仔日咱有信息伫咱内底，咱就知咱要宣扬的，要甲人讲的是啥物？耶稣基督的稳定。耶稣基督怎样伫咱的生命内底帮助咱行过？死亡进入伊的永活，这个是耶稣本身行过，伊嘛要去带咱行过。但是安尼时阵，咱无论是个人，咱无论是咱即个教会即个群体，常常爱得到反省。咱是即个节期叫做大斋节，就是过来一礼拜，后礼拜，即礼拜是咱明白那个是大斋节。第4月7号开始进入，是即个受难周。咱信仰反省，爱定定来思考，上帝爱我做啥物？咱要知影上帝爱咱做啥物？知影上帝旨意。圣经，圣经，上帝透过圣经甲咱讲话。过来，祈祷，咱的祈祷，毋是甲上帝开清口。上帝，我需要啥？我需要啥？我需要。有，咱有啥感觉？咱甲上帝讲，这 OK 无问题。咱的父母感觉，咱有啥感觉来讲？总是愿上帝你帮助我，知影我，你甲我讲，我就应该怎样做。有当时咱无听到，都是圣经就是咧帮助咱。上帝心意是安怎？上帝透过圣经会甲咱讲。咱要甲这个祈祷点解？上帝啊，将这件事的主权交代给上帝，毋是照我的意思。这个是祈祷的意涵。个人感觉是安尼，一个团体无共款，一个团体咱常常爱追求上帝的意思。教会要做啥物事工？上帝甲阮讲，请你甲阮引出来。有当时咱定定伫中职会，也伫暑假研讨会时，咱会定来想讲啊，咱着爱来做啥？一定会因为开会，就是要讨论咱要做啥物。总是伫咱要做啥物，即个前是毋是爱有时间，互上帝甲咱讲，上帝爱咱做啥物？咱为虾米都爱去万科寮？咱为虾米都爱去月光舞台？为虾米都爱去高桥屋？咱有想要去，总是咱来知，即个是毋是上帝心意？咱的文化，咱的根，这是上帝创造、上帝手术咱的，咱就应该去做。虽然我印象还阁真深，去到迄个万科寮的时阵，有姊妹拍电话讲。以后我来教会，是安怎要起这？但是咱若无确信这是上帝旨意的时，咱拄到迄个问题的时，咱就是毋是以后就拢莫搁起啊？比如讲舞台高桥就拢莫起。咱爱非常谦卑伫上帝面，上帝啊，你爱阮做啥物？当我们想要起这时，是毋是上帝你爱阮起的？时间到的时间是安尼。逐摆每一年咧选举时，应该拢有咱提醒。咱若是要选举上帝工人的时，是毋是有圣神甲咱引带？若圣神甲咱引带，是用祈祷；若照家己的旨意、照人的意思，就拍电话，就去拜访。用家己的意思，人的意思甲上帝的意思。你若讲即两个分会开也分袂开，无困难。当咱若常常组织，成做一个团体，常常伫遮做礼拜，常常逐礼拜咧听上帝话时，当咱若做离偏离上帝意思时，
圣神会甲咱提醒，拄仔是毋是保罗一个是经验着？即个代志咱要做，真好真好，拢是圣神甲咱讲，毋对哦，怪怪哦。然后咱就倒转来谦卑上帝面前祈祷。望咱伫即个大节节的时阵，这祭仪式是要帮助咱提升咱的信仰，甲咱的生活，互咱的生活是行因活，行活，毋是行迄个死。迄个死，就是甲上帝关系的分开，叫做死。创世纪第2章，迄个人食迄个果子，违逆上帝的旨意了，甲上帝关系切离开，迄个叫做死亡。咱的生命若无上帝，咱的生命若离开上帝，是行死亡。都是咱的生命，啊，常常有信心伫咱的内底，常常咧照做上帝旨意，咱是行活。生甲死，一线之间。平时79首，请咱起立来敬传授。